Round one. 在月房染布，一回头看到任雪堂带着自导巾，有说有笑的走出来。你没有椅子吗？不再关心我的世界下了雨，像风吹过八千里，有云和月都曾爱过你。 Round two。 那天你跟曾宝琴正吵架呢，四下无人，曾宝琴突然对你说，孩子其实不是大爷的，你也不是。Round three。Round four. 有了你，情绪不是特别好，站在空旷的大街上淋雨。忽然有一个声音叫你，你回头看，是位员工撑着伞向你走过来，你的表情。良辰美景奈何天，为谁辛苦为谁甜？这年华轻似逝去，却别有。